火辣辣，好火辣的，好辣。请问那是袖子？连袖套，连袀套，三个连袖套，好独特哦，好漂亮哦，这种。针织的材质，嗯，对，也是那种微秋的感觉。然后它这里就是故意做有洞的，所以你里面就是可以自己穿自己的皮口，或者是哦，就是相信其他是穿没有肩带，或者是把肩带露出来，嗯，都可以。然后它最特别的是它的这个袖套，袖套，对，它防丢袖套，对，它好像是连防丢绳，对的。然后后面比较清楚，这样看，它就这样，嗯，挂在那里，很好看呢。然后你这样洗完，妈妈洗完的时候，你会找不到袖套，完全不会找，是用绑带的。对，那如果你。像因为像夏天，你觉得你不需要这个袖套的话，你就是拿掉就好了。就是，然后先不要戴没关系，不要戴没关系。然后你直接穿这个也很好看，就是单这件就很好看。对，因为它这里是做这样子，大、中、小，然后绑圈圈圈圈。对，然后这个地方它是你可以自己拉到，就是副乳这边，然后再把它这样子弄过来。它的那个脖子这边也是像那种肚兜感，对，我觉得很时髦。这算是女团，对，女团女团的，很好看。然后就是咖啡色是比较特别，就是更秋天的感觉。对，就这个材质配这个颜色就更秋天。它这种针织看起来表面上看起来很像那种毛巾布，对，看起来其实它不是毛巾布哦。对，看一下我的胸膛，这样子，然后它其实这样子，它就会这样子，就是它其实就是它不会把你束住，就是很自然垂坠的感觉，然后你可以穿在这边，漂亮，这样拍照就很漂亮。就是心情穿的是那种比较 lady 的感觉，然后你是加那个搭工装裤，比较休闲一点，比较帅，帅帅感，帅帅感，对，就是这样。就是套装感，嗯啊，套装感，对，一整套，对啊，哎，这样搭很好看，嗯，很高级，然后比这样搭很帅，我觉得它是真的也很适合单穿，真的，如果你觉得这样实在是太前卫的话，单穿很好看，然后它又也是很有弹性的针织，它下面那个绑带是可以打开的吗？可以，它也可以打开的，可是它就变成一个倒 U， 对，我觉得绑起来就好看，算是它一个设计感，对，一个设计感，让你这样子可以绑起来，然后因为它这里这一洞比较大，其实有。扩大的效果，因为它如果做一样就只是一个普通海扣的上衣，那它中间那个扣子呢，扣是可以开的吗？是可以的，哦，真的可以开，对，随便问问的，所以它是可以开的，对，它真的可以开，它就是这种跟色扣，对，红色扣，对啊，独特的，对，算是两件事的，因为你还有包含背心跟袖套，对，好的，来，下一个。